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苹果。现在咱们来到荔枝地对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荔枝妃子笑，这些都是雄花，散开来这种都是雄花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还是蛮不错的。我们已经打这个压花药啊，已经打了有7到10天了啊，所以说如果你的荔枝妃子笑还没有打，尽快打。如果荔枝还没有开雄花，你看到有少量开了，一定要打药了，打那个乙烯利。40%的乙烯利用量是2到4毫升，15%的中效座用量是18到20克，兑水30斤。啊，目前的话，我发现这个仙境凤跟宾利都会爆花的啊，所以一定也要打这个药。如果你以后你的嫁接了仙境凤和宾利，或者明年或者后年，再过2、3年，如果你的投产了，一定要记得跟妃子笑一样。一定要控这个花穗的，一定要压花杀花的啊！像我们妃子笑一下，一定要打的，不打的话，它就会全部开雄花给你，它就会爆花啊！所以说，如果以后你的仙境凤投产了，宾利投产了，一定要打乙烯利跟多效座，防止它爆花啊！目前我们发现，我们这边第3年嫁接第3年了，目前有4、5棵树已经爆花了，仙境凤还有那个宾利，它会爆花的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注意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些都是这个雄花散开来了，应该验实啊。目前这种柱头型的慢慢在开放啊，这种还没开放，准备是雌花啊。雌花的话，刚才跟大家讲过了啊，如果不懂的话，咱们再去那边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雌花啊，这边呢都是雌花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些都是雌花，看到没有？有2根天线冒出来的啊，可能比较多，不太清晰，咱们对焦清楚一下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我手上这个大拇指这里2根天线，就是这种就是雌花柱头型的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些就是雌花。应该比较清晰了啊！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！如果你是仙境凤还有宾利还没有现在开少量雄花，开几朵雄花的，一定要打药啊，要不爆花了。我们目前已经发现了这个现象了啊！目前的话，市面上还没有人讲清楚这个仙境凤跟宾利啊，我已经告诫大家了，一定要注意打这个压花杀花药啊，它会爆花的。啊，这个就是雌花了，大家看一下。雄花的话，再给大家注意看一下。我靠，这个是雌雄同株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些，它也有这个伞形，也有这个柱头型，这个就雌雄同朵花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我大拇指这里有2根天线，它也有闪出来的，雌雄同株。今天呢，我就跟大家聊了这个仙境凤跟宾利爆花的这个事，还有我们教大家验识的这个荔枝雄花、雌花，还有这个荔枝妃子笑，我们打了压花药之后过来看的现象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很不错控制的还可以，没有爆花。大家看一下这些都是妃子笑。如果你对这一块有什么疑问的话，欢迎下方评论。今天呢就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大家，我是苹果。喜欢的话请点赞关注。